大家好，目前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14号台风小犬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在今天傍晚5点左右，台风的中心位置是位在鹅銮鼻的东南东方，大约410公里的海面上。我们可以看到台风呢，它目前呢，云系还是比较的外围的云系还是比较的宽广。那目前台风呢，它是一个中度台风，近中心的风速大约43公尺每秒，而它的暴风半径呢还是有250公里。那未来呢，它将逐渐的接近到台湾的东南方近海。那所以说呢，在目前的这一报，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气象署也针对了海上以及陆上发布警戒。目前海上的警戒区域呢，就包含了台湾的东半部海面，还有巴士海峡以及台湾海峡。这一报新增的范围呢，是包括了台湾海峡的北部这一带。而至于在陆上的警戒区域，则是包括了花莲、台东、高雄、屏东、恒春半岛以及南投县。南投县是这一报新增的警戒区域。我们提醒，在海上航行作业船只以及陆上呢，都要严加戒备，陆上严防强风豪雨。我们再看到台风的未来路径的浅湿预测。我们可以看到，今天其实台风距离台湾还是有一段距离。不过呢，到了明天白天开始，一直到深夜呢，台风就会开始接近到台湾的东南部，非常接近陆地的这个部分。而4号深夜到5号开始，台风它由台湾的南段陆地到巴士海峡这一带通过的几率较高。5号的白天之后呢，台风中心会逐渐的进入到台湾海峡南部的这一带，而随着它逐渐的往西的方向移动，到了6号的晚间之后，它就会逐渐的远离我们。也因此，在4号到6号这段期间，是台风距离台湾最接近的时候，也是风雨最明显的时候，提醒大家要多加留意这段期间。我们再看到，在台湾近海附近的浪都会比较明显的增强，而路上也要严防强风豪雨。在浪的方面呢，可以看到，目前在台湾的各沿海呢，其实就有一些比较浪的增高以及局部长浪出现的现象。目前有发生长浪的区域呢，是在这个黄色的，就是标的图的地方，可以看到在台湾的整个东半部还有兰屿这一带都有长浪出现，而这当中呢，也包含了比较大的浪高。可以看到这些发生长浪的地方，像是台东浮标的浪高来到了4米，而在兰屿还有花莲的浪高也有3米左右。我们预估随着台风的逐渐靠近，近海的风浪呢都会比较明显的增大，要提醒大家特别留意，明天风力以及浪高增大的情形以及速度呢都是比较显著的。可以看到在明天呢，我们预估在整个浪的增大的情形，台湾附近各沿海的浪都会来到3米以上，黄色的颜色是3米以上的浪高，而至于在6米以上的浪高是红色的区域，所以可以看到比较接近台风附近的整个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还有兰屿绿岛，浪高都普遍来到6米以上，甚至有7米。那接近台风附近呢有8米以上，所以在兰屿绿岛的这一带的风浪会明显的增大，要提醒特别的留意，非必要避免前往海边活动。而至于在风力的部分，陆上的风势呢也是逐渐增强的情形。这段期间，台湾附近主要盛行的风向是一个东北风的情况，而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这样子东北风呢，跟整个台风还有台湾之间地形交互作用的影响之下，即使距离台风中心没有这么靠近的整个台湾海峡的这一带，也都有相当显著的风势增强的情形。可以看到，这是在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台湾各海域的沿海的这个强风的分布。那在黄色的部分呢，主要是阵风有9级左右或以上，那到了橙色呢，就是可能有到10级或以上的情形。所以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白天，随着台风的逐渐靠近，接近台风这一带的花东以及兰屿绿岛、恒春半岛呢，是风势比较强的一个地方。可以看到主要的风力上面呢，都可能有来到10级甚至11级以上。那兰屿绿岛接近台风的中心比较接近的地方，可能也有12级以上的强阵风。至于在刚才提到的台湾西半部沿海，还有澎湖、金门、马祖，受到台湾的海峡这个部分呢，有一些地形小管的作用的影响之下，风势呢也都是比较偏强的，所以在沿海都会有9到11级左右的强阵风。而这样子比较显著的风势呢，在4号的晚间到5号不仅持续，而且还有可能有加剧的情形。所以说呢，在这段期间，甚至到6号的上半天之前呢，都要相当留意这种强风的情况。
而至于在降雨的部分呢，今天开始在北台湾这一带已经有一些陆续间歇的降雨出现，不过整体的雨势都还没有到很大。那我们可以看到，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外围环流会一波波的开始越来越频繁的影响到陆地。所以说呢，在今天晚间之后呢，整个北台湾这边的降雨呢会越来越明显。那雨势上面呢，随着逐渐的累积，也不排除可能在北部的山区还有宜兰这一带有一些局部大雨发生的可能。那至于在其他各地整体的雨增大的情形呢，则是比较延后一些。可以看到我们在4号到5号受到台风直接侵袭的影响，在整体的各地的降雨都会变得比较明显一些。那尤其像是在东半部这一带呢，整个雨势上面不仅下雨的时间长，中间也会伴随比较显著的短延时强降雨，而这样子的情形持续。所以说呢，在我们在东半部恒春这一带，整体雨势的预估上面可能有来到豪雨，甚至大豪雨或以上等级的降雨。而在北部、南部还有中部的山区的这一带呢，也可能会有局部的大雨或是豪雨。在中南部这边的降雨呢，主要是受到台风它逐渐的由南段的陆地通过，再进入到台湾海峡南部的这一带的这个时期的整个降雨会稍微变得比较明显一些。那在前面呢，倒是还没有比较明显的雨势出现。那可以看到我们在6号呢，随着台风它逐渐的往西远离，整体的雨势上面会比较减缓一些。不过还是要视到时候台风它远离的速度而定。至于在澎湖、金门、马祖这段期间，也是属于有一些阵雨期出现的情形。那所以说呢，我们就为大家总结一下整体的影响时程。受到小犬台风的影响，我们在4号到6号陆地上面都会风强雨大。那我们在今天是风雨逐渐增大的这个过程，在晚间开始，北台湾宜花这个地方呢，都会有一些间歇的风雨出现。那至于在4号、5号是影响最明显的时期，我们在4号的这一天呢，各地的风势都是相当的强劲。而至于在降雨方面呢，东半部的雨势已经开始逐渐的变明显，北部也有一些间歇的雨势，在南部的这一带则是稍微要等到5号，随着台风比较靠近的时候，那整体的风势上面呢，也会转成一个比较偏南的情形。那这样子的话，在南台湾的这一带的雨势会比较增大，澎湖呢也会有一些风强雨大的情形。而到了我们6号的这段期间呢，风势上面虽然可能有逐渐比较减缓的情况，但是降雨方面受到整体的风场上面转成一个偏南风，环境上的水汽还是比较偏多一些，所以在6号各地都还是有一些间歇的阵雨的情形，也提醒大家留意。那以上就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仔细挑，仔细选，民众忙着买菜，不忘问价格。一早来到台北滨江市场，涌现采买人潮，比平日多了30%，就怕台风小犬步步进逼，菜价又会再涨。吃菜还不如吃鱼，鱼还比较便宜耶。鱼一条这么大条的鱼300块，然后我买这个菜就要快要多少钱了？都没有便宜，都差不多。趁今天赶快来买，对啊，不然台风等一下又涨价了。只是台风还没报到，菜价就已经居高不下。像是牛番茄一斤大约2-3颗，从80元到120元都有。颗白菜跟上周相比也贵上1倍，而三星葱则是一直维持高点，上周一把150，现在290元，也快翻倍涨。至于高山高丽菜，一斤依旧破100元起跳，买上1颗要超过300元。因为葱的话，现在的季节还不是它量产的时候，因为中南部的产期的话，这一阵子会比较少一点，品质也会比较差。那高丽菜的话，最主要是前1-2个月它那台风的影响嘛，但是它这个成长期要3个月啊，要等到下个月的话才会稍有平稳。摊商坦言，中秋连假结束，开市第一天供给量比较充足，大部分菜价算是相对稳定，但受到民众预期心理加上未来风雨影响，万一中南部变成严重受灾户，叶菜类还是可能看涨。高山下大雨的话，下来都是烂掉。所以高丽菜一定会涨得比较高，台风过后会比较高。叶菜类台风过后会缓慢一点，今天的涨幅应该是差不多1成多，一两成。碰上台风来搅局，摊商预估整体菜价恐怕还有一波涨势，但涨多涨少得看产地受到多大影响。可以确定的是，民众荷包势必跟着缩水。东森新闻陈展薛玉珠台北报道。